哎，魏然姐好。哎，你好，哎，七二七，嗯，哎，我想请教老师那个小黄瓜的问题。我有传几张一些照片，然后这一批是嫁接苗的，然后大概有一层左右是像这样子，因为它是病毒病嘛，然后有发现一些蓟马在那个病株上面，所以是蓟马传播的嘛，然后这个情况是因为苗来的时候是完整，刚就看起来没什么异状，然后等差不多20天左右就开始有一些状况，就像这样子，然后到现在已经采了大概20天，它还是有在长，可是长出来的果形都是很奇怪的。那请问那是因为它不会恢复了吗？是不是因为要小时候就要把它移除了？然后它的病毒的来源是有可能是南瓜根沾传上去的嘛，因为苗看起来来的时候顶芽都是完整的。来，那我听它目前只有喷太美嘛，它还有其他的可以压的方式嘛，那我听广播。好好，嗯，好，老师好，哎，再好好 ，OK， 来，嗯，来，嗯，来。这个首先第一题啦，第一题咱就是讲，伫咧种这个回归，尤其那是种这个嫁接苗吼，拄到这个高温的时阵，因为不啊足爱叫人种嫁接苗吼，在夏天的时阵啊，因为你热人这个时间你无种嫁接苗很难呐，吼，就讲唔是讲种未起来吼，真侪人拢会讲，哎啦，哎，他有啥物问题，种会起来，哎啦，他有讲种未起来，伊嘛是种会起来，但是。即嘛，即个问题唔是伫种会起来、种未起来的即个问题吼。即嘛，伊上重要的即个所在呢，就是讲啊，伫热的时阵呢，啊，伊的即个风险会带较大。啊，但是你伫即个嫁接苗咧管理的时阵啊，特别呢是水分吼，因为金龟通常伊水爱流啊，佮比回龟佮较侪、较重，水一丝丝啦吼。那么一定爱注意即、这个，因为高温所引起的一个啊，即、这个缺硼的即个现象。所以第一题你先，因为即硼就容易排毒的吼、哦，就是讲啊，会到即个果呢已经拢无正常啊时阵呢，那么上介重要就是去看伫即、这个。心肺者，这所在心就变变，心就无正常，啊那就啊有这种的这问题，啊咱可能呢啊对后边呢，看来介这个探讨哦，这是不是啊是这方面的这问题啦吼、哦，就是讲这较容易去介这个排毒掉哈、哦。那么你传介这个相片内底，干那第一张吼、哦，这个啊稍微能够觉得有一点点，但是呢，你的翻白这个所在都在拢伫这个叶脉哈，叶脉的这个。周边吼，这个所在，所以这应该是含啊，气味节这危害有足大的这关系吼、哦。那么气味节这危害呢，伊嘛会造成这个龟啊吼，龟啊的这个变形啦吼、哦。所以啊，因为这种的这特色吼、哦，你讲伊是不是啊，这个病毒病啊，是安怎吼、哦？这个呢，其实。啊，很难吼，很难，因为一般来是讲啊，咱伊的一个安尼花鸟花鸟吼，一个颜色吼，一点啊无同款呢，啊，而且这叶啊，诶，拢会无同款程度，会 QQ 会摇摇吼，所以你这看起来啊，没有那么的明显吼，所以。啊，倒是比较较像是气味的这个啊，这个危害啦吼、哦，所以那么一般来讲就是讲，伫这个回归有几啊种无同款的这个啊，这个病毒吼、哦，多数拢会安尼啾啾啦吼、哦，然后啊，伊的形状拢会变了呢啊，这个介无好势吼、哦，啊，果实管顶吼，有一种呢啊，伊会靠一个这个绿斑吼、哦，这个叶啊有一个黄的这个斑点吼、哦，那么这种呢这。第一掌这个还有一点点可能吼、哦，是这种绿斑性的一个，啊这啊消化一个这个斑点吼、哦，所以呢这个看起来哈、哦，然后有一张啊的戴手套哈、哦，这个紫色手套这个啊，这看起来伊个夏威夷改成缺镁这种呢啊，这都含这个退绿黄化病毒都足大一个这个关系哈、哦。那么退绿黄化病毒即嘛真容易去钓到，但是你后面到稍微给它啊叶面肥再给它补充一点嘛哈、哦，特别是微量元素的这补充，那么伊通常是慢慢慢慢还是能够生长哈、哦。那么叶啊吧
爸开始有一个这个坐姿畸形啊，这个就会当从这种长呢，基本上啊，差不多就会当去判断讲，就是这个病毒病吼、哦。所以呢，啊，这内底有几种较无同款的。啊，一般通常咱那是啊，伊安尼扑扑吼，这些啊毛当时安尼扑扑啊，生瘤生瘤，各是点管的，那从这个啊畸形瓜安尼生瘤呢，这大概。弄会当去啊判断呢，大概就是属于比较这个病毒类之类这些物件哈。那么目前哈、哦，目前这类、個、啊，就是讲的病毒来对哈，有人会跟你建议讲用这个氨基寡糖，然后就啊，伫大陆这真济哈，真济弄会啊，好像真济弄会用到这种这个氨基寡糖哈啊，用这来改防止这种病毒病的攻击。那是有用吼，啊，较袂遐严重吼，氨基寡糖吼，这种的这物件，就是讲，啊，这上面是氨基寡糖，氨基寡糖有滴，就是讲含这个啊，咱咧用的这个几丁子、几丁聚糖这种啊，这个类似啊，这种物件吼，我叫做可寡糖哈、哦，那么用这种氨基的。啊，提来用呢，这个基本上哦，这寡糖这类的这啊，这内底的。相关的这些研究来对呢，啊，都还能够看到有一定的这，就是讲，有喷会较好一点嘛，较袂遐严重啊，吼，比较不会那么的严重，吼，啊，所以这个是确实吼，你啊，这种国外这个这个安尼畸形这种的吼，这滴啊，这几条个吼，这个呢，刚才迄个弯钩这个应该唔是，这应该是芝麻节这个危害哈。啊，有生的，刚刚从生瘤的呢，整一堆歪歪这种的呢，啊，这个呢大概会当去判断是这个啊，这个病毒的这个感染哈、哦，这病病毒的这个感染。那么，伫咱社长一定爱注意哈、哦，注意这个啊，这方面的这防治啦哈、哦，就是讲啊，这个在寡糖这堆的这物件哈。啊，起码目前的这个研究来对，好像对于这个病毒有一定的这个啊，这最主要嘛是讲伊有抗性吼、哦，这因为我看起来是较无像你那严重安尼吼，那么也当好像是增强伊的这个啊植物的这个免疫吼、哦，真的啊这款的这个效果好像会好一点点吼、哦，可能这物件啊有一定的好个吼、哦，啊那拄到这个病原菌呢啊来的时阵吼、哦，这寡糖这都伊改伊。啊，做一个这个保护的时阵呢，啊，这个效果好像还可以哈、哦。那么，对着一寡这个病害哈，包括像这个灰霉病啦、啊、哈，啊，这种尤其像这个灰霉病、白粉病哈、哦，这种呢，啊，这个几丁聚肠这种可寡糖这类的哈、哦，啊，这个物件呢，小五维工就是小分子的，这种一般是叫做可寡糖哈、哦。啊，这边市面上有一个真出名哈、哦，这个叫做阿泰林哈、哦，这个物件伊就是这个寡糖跟一个链蛋白的一个这个物件。那么这个销售呢，相当的可观哈、哦。这真侪人，就是讲你有甲转这种寡糖的这物件起嚟的时阵，尤其这可寡糖的转呢，啊，有一定的效果。但是你讲病毒敢会好起哦，很难哦，很难变好。但是还是有差哦，所以真侪人诶啊，还蛮喜欢去用它的一个啊，这种的这道理啦哈、哦，所以这底下好难，后边呢小做者了解哈、哦。那么这物件其实用了蛮久了哈、哦，一段时间啊，但是啊，就是讲对这个病毒呢，其实也是没有什么太好的这防治的这方式。那么气味哦，蚜虫哦，这些东西。啊，伊会去传染吼，传染无同款的一个这个病毒吼，因为这伫咱回归内底吼，回归内底咱会去拄着的一个这个病毒的种类呢，啊，这种种类吼，介济啦吼，这真正是啊，唔知要哪讲吼，反正呢，这个病毒的这个种类呢，啊，相当的一个这个济吼，啊，这么多的病毒吼，这种的一个病毒吼，这粉虱啦吼，啊，这个气味啦吼，啊，孤形吼，这种呢。啊，都会去传染哦，伊拢会去传染一寡哦，伫市面上咱看会到吼，即、哦、大概呢有一种叫做啊，即、这个西瓜的一个即种银斑病毒哈，即、哦、退氯环化病毒哈，即、哦这个啊，什么甜瓜的纤维病毒、苦瓜纤维病毒
吼，即个啊，包括绿千文病毒啊，这种病毒发生了，当然多多少少有一挂即无同款的即情形，但是啊，事实上呢，这个很难吼，所以你防治大概就是细长的时阵注意的即、這个啊，这种病株的即个保护，就讲、是、你尽量卖叫会感染掉，因为感染掉呢啊，基本上就很难啦吼，即找无一个较好的方法，包括除了咱开一点啊时间去讲迄个挂糖，不是讲你替伊宣传吼，就讲、是。事实上，就是讲你也唔通解抱予太大的希望吼，就是讲有怎解先较健康哦。这种病毒这种物件就是安尼，有诶长得好好，啊病病嘛是有病毒，爱得还好吼，啊你甲抓落有诶就好，啊有诶就无好。像咧打疫苗，有诶人就感觉咧哪从啊哪个叫火车弄掉安尼吼，我要死这种感觉吼。啊有诶人讲靠腰，你是咧真诶假安尼？啊，无一点啊感觉拢无，但是因为每一个人这种反应无同款吼，这病毒就是安尼吼。那么这病毒的这反应嘛是安尼吼，有诶长诶，你甲看起来啊，伊嘛是继续诶大吼，啊所以啊，那种较严重症状那是先要吼啊，你家己即个提提掉，然后呢啊，其他诶一个即个长内底呢啊，是毋是要那有个保证啊是安怎吼啊？这啊一般来讲啦，一般讲就是讲伫即个病毒的这处理，那么只能预防吼、哦，没有什么更好的这个方法。啊，那是纯粹呐，确定是退氯环化病毒哈，并讲有的是这个退氯的这情形哦。那么这种退氯环化病毒的这情形呢，会当来为这个啊有小转嘞转嘞转嘞，页面小报嘞报嘞的，有一定的这效果哈。哦那么其他好像也没有什么太好的这个方式、哦、所以、啊、真的、哦、只能做预防、哦、这个大概呢、啊、是这样的一个情况、哦、这当好男和朋友、哦、就做这参考、哦